我是笑话哥。对呀，我们是笑话团体。今天我们要来讲一个笑话哦。哦，今天就是我说一个吧。哇，笑话哥的笑话最好笑了。母亲节到了，那么小明跟妈妈讲说：“哎，你要什么礼物啊？”你就是我们最近看你洗碗太辛苦了，哭了，需不需要一个洗碗机来帮你？妈妈说不需要，太浪费钱了。妈妈又说，小明又说，你在那边扫地拖地太辛苦了，需不需要一个扫地机器人来帮你？只要充电，它就可以帮你扫扫地哦。妈妈说不需要，那然后呢？小明又说，妈妈你还要什么东西我都可以给你哟。可是妈妈都说不需要，爸爸做家事都做得很好，根本就不需要那扫地机器人还有洗碗机。哈哈哈，真是太好笑啦。你们觉得这个笑话好笑吗？好笑的话就点个赞，点个订阅。还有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，记得多多订阅哦。对，还有多多按赞。我们的林寻频道满一个月了呢。哇哦，太棒了吧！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，拜拜。灯光闪闪亮。